手作时间。今天我们要用粘土来做蜂蜜罐哦，赶快来看看要准备哪些材料吧。开始前，先用湿纸巾擦手，再擦上护手霜。在制作下一个粘土之前，记得先清洁双手，避免粘土的颜色沾染。我们先从咖啡色的粘土开始，取出一小块，先放在旁边。把剩下的粘土搓圆，这就是装蜂蜜的罐子哦。接着把刚刚取出来放在旁边的小块咖啡色粘土搓圆，在它的中心点压一压，让它变成扁平的形状。现在我们取一些黄色的粘土搓圆，一样在它的中心点压一下，放到刚刚的咖啡色粘土上，这是罐子上的蜂蜜。我们再取一些黄色的粘土，把它搓成长条的水滴状，塑形一下，再压一压。小朋友，我们再来做一个吧，不过这次做小一点，一样搓成长长的水滴状。接下来我们修饰一下蜂蜜的罐子，可以在上方压一压，旁边搓一搓，修出它的弧形。我们把盖子放上来，确认好大小和位置以后，就可以用白胶把它们都粘起来咯。接着粘上两个黄色水滴状的粘土，其实它们是露出来的蜂蜜。哇，看起来好可口哦。我们用牙签来写个字吧， H O N E Y Honey， Honey 就是蜂蜜的意思哦。小朋友们跟毛毛一样喜欢吃蜂蜜吗？耶，今天的手作蜂蜜罐大功告成。小朋友们可以按着以上的步骤一起动手做做看今天的手作哦。小朋友们今天都有美好的收获，我们下一次再见喽。